中秋节下雨了，拿的鱼，最佳鱼塘的鱼，还有螃蟹。鱼收拾一下，洗了。早上来的时候还活着呢，在途中死了。有鱼油吗？没有。有鱼籽啊？草鱼啥都没有，草鱼没有呢。就有个泡。鱼收拾好了，啊，洗好了，洗好了，把螃蟹洗一遍。一会儿做饭。把火也上。螃蟹好了，整通红。你看姐，看我啊。这个菜好吃，干嘛？我得敲它呀。我喜欢这个菜，好吃呢。我不分想吃能这个是辣椒炒肉，大辣椒。5万进哪去了呗？啊，还有奖呢！ 1块钱。啊，这个饼好看啊！那个是半斤，这是2两半吧？啊，还不一样。那挺大，那挺大，那半斤。咱俩喝那个。那是3两的。我们吃饭了，祝大家中秋节快乐！少来点吧，你看。